正因为是你的亲信，朕才不薄待他。就和你当年一样，封为常在如何？就封为喜常在吧。奴婢不敢，奴婢怎配侍奉皇上？还请皇上饶过奴婢。这倒奇了，寻常宫女儿要是有这样的荣宠，早就乐得拜佛去了，你倒还不肯。奴婢有罪，奴婢已经有心上人了。你有心上人了？侍卫还是太医？你告诉朕，朕成全你们这段姻缘。浣碧臣妾要留着，哪日亲自给他指婚才算完呢？浣碧，去阿克所把鸿雁抱来，皇上要见他。是。朕最喜欢看你吃醋的样子。惠妃去了以后，你一直心里不痛快，难得逗你多说几句。臣妾伤心也就罢了，只是若非瓜尔佳氏兴风作浪，梅姐姐又怎会受惊血崩？这个你不必着急，朕迟早会给你一个答复。但愿如此，否则梅姐姐在九泉之下也不能瞑目。今日早朝，额敏提起朕已有4子，可堪则长者立为太子，以固国本。说这话的就该立即停杖，打死也不为过。皇上春秋鼎盛，怎么就早早论起国本来了？真是不像话。早早立为太子，也是早早的成为众矢之的，以致诸皇子不好好读书务政，一心都盯在太子的位子上。且我朝向来是立贤不立长，又何必在长幼上绕舌？对了，近来四阿哥勤于读书，皇上可问过他功课了？也还好，还算是应对如流。只是朕还是觉得咱们的孩子好，觉得鸿雁好。说到底，皇后本是敦厚人，何以会出此下策，在滴血验亲的水中加入白矾，混淆视听？多半是因为皇上疼爱幼子的缘故。臣妾至今想来还是后怕，所以还是请皇上少疼些鸿雁吧。皇后着急，朕知道。红石虽然不拔尖儿，却也是朕的孩子，朕怎能不疼？还是早日给红石指一门婚事，也好让皇后安心。儿子一直不敢告诉皇额娘，其实上次的事，皇后也有份参与。她甚至偷换了滴血验亲的水，想陷害贵妃和六阿哥。不用你来告诉我，这些日子你一步也不肯踏进景仁宫，哀家心里就有数。自从贵妃有孕回来，别说旁人，哀家心里也一直有个疑影。皇室的血脉必须要纯净，不容有失。皇后掌管6宫，查明此事，责无旁贷。她处理的方式是有过失，以致混进了掺了白矾的水，差点冤了贵妃。而皇帝，你可以怪他无能，却不能怪他蓄意陷害。是，不为别的，只为了她是你最心爱人的妹妹。皇帝可以信不过宜修，却不能信不过纯元。是。皇后是一国之母，国母不安，则百姓不安。皇帝出入，若不带皇后，而带宠妃，宠妃就会有僭越之心。若有一日，嫔妃凌驾于皇后之上，那么后宫，以至于天下，都要大乱了。是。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。哀家快要不行了，
皇帝，你要记得，贵妃再好，皇后只有一人。张姐，这天天往园子里逛去，不是赏花就是扑蝴蝶，真无趣极了。这紫禁城啊，别人看是天家富贵，受用不尽，可一进来才知道，这四方的天儿，四面的墙，没有比这更闷的去处了，是吧？你们姐妹俩说什么体己话呢？这样热闹。皇上万福金安。小姨也来了，这么巧啊！多谢皇上。这2日天气热起来了，宫里还住得惯吗？有什么不自在的，就告诉你姐姐，就当是自己家一样。妹妹入宫也不是1、2日了，虽然宫中与家中不同，但也还是惯的。外头进了些上好的雨后龙井，待会儿给你拿来，不知道你妹妹爱不爱喝。多谢皇上关怀，这宫里繁华巍峨，美人又多，自然是极好的。只可惜处处得守着规矩，不比在家里让玉娆胡闹惯了。比方说，在寻常人家里，玉娆该叫您一声姐夫；可在这皇宫里，玉娆时时刻刻记在心里的是您是君威不可冒犯的皇上，所以玉娆时刻谨慎，不敢把皇宫当家里。你听听，你的口齿也算是伶俐的，可是跟你妹妹比起来，恐怕是要甘拜下风了。明明是说宫里不如在家里自在，可偏偏朕就生不起气来。臣妾最怕的也是玉娆这张嘴。臣妾老在想，以后要怎样一位妹夫才能管得住玉娆这张利嘴？哎，你妹妹大老远的才回来，你这个做姐姐的就这么着急的要把她嫁出去吗？依朕的意思，小姨年纪还小，可再留2年，等慢慢的选个好的再说。小姨不是嫌宫里拘束吗？朕想起来了，允喜今日进宫来了，跟朕说天气好要去圆明园比剑。熹贵妃可有兴致陪朕去观赛吗？小姨也同去。凭他是谁，若是剑术不好，臣女才不要看呢。妹妹真是答应了，皇上的主意甚好，甚贝勒也是难得进宫，那就容臣妾和玉娆去更衣，以便陪伴圣驾。好。来，好。
云喜是越发长进了，骑射俱佳。老石七的骑射，原本都是皇阿玛手把手教的，如今魂都忘了，啊，还不及7、8岁时候的本事了。皇兄啊，我这是把酒问越多了，生疏了。倒是皇兄您，一直勤力，精于骑射。老石七还没有成亲，若是成亲，那手脚不得更发软了吧？早知道这样，这酒就不喝了。这箭还没射，就醉了。倒上。啊，奴婢该死。没事儿，一件衣服而已，我去偏殿换一件就是了。什么东西？嗯？给朕。老石七，定是在哪里留情了，要不然身上怎么会有这种女儿家的玩意儿？奴婢亲手放入这个金缨中的。当时娘娘被华妃罚跪在翊坤宫前，奴婢遇见十七爷，便请他援手相助。过后，奴婢到了宁辉堂致谢。是吗？当时奴婢到宁辉堂致谢的时候，看到王爷的桌上有几张彩纸，一时兴起，便捡了几朵窗花送给王爷做谢礼。那时候，王爷问奴婢是否会捡小象，奴婢就按照自己的模样捡了一个小象放入金缨中。后来有一次，王爷和奴婢相见，王爷问奴婢喜欢什么花，奴婢说喜欢杜若。皇上可以看看金缨中是否有几片杜若的花瓣。
果然不错。如果不是你的小象，你怎么会知道这里头装了些什么东西呢？嬛嬛，他的心思你可知道吗？臣妾竟是个傻子，这丫头瞒得臣妾好苦。我记得你日日插一朵杜鹃在发上，怎么，你喜欢的花竟不是杜鹃，而是杜若吗？那是因为王爷说奴婢戴杜鹃花好看，所以前几月臣妾去熹贵妃宫中，总不见浣碧，听说17爷病了，是浣碧去照料的。臣妾当时还疑惑，原来是有这段缘分在啊。难怪呀，难怪当日朕跟熹贵妃开玩笑说要选你做常在，吓得连手里的东西都砸了。也难怪老十七连个侧福晋都不纳。奴婢微贱之身，不敢高攀王爷。只是奴婢听说王爷的别院中种了许多碧色的梅花，奴婢一直无缘相见，只是希望如果有一天能够看看，那也就心满意足了。你们如果再等下去，恐怕要再等7年。来来来，今日由朕做主，就把浣碧赐给你了。皇兄，只是奴婢身份低微，怎么有幸伺候王爷呢？如果不是老十七亲口对你说，你怎么会知道他的别院里种了些碧色的梅花呢？你又叫浣碧，老十七的府里缺个打理家事的人，你一直在熹贵妃的身边小心谨慎，朕很放心。若这样把浣碧赐予王爷，臣妾也觉得不妥。那她进了王府，身份是侍妾、侧福晋还是福晋呢？浣碧作为贵妃的陪嫁去服侍王爷，做个侍妾也算抬举了。臣妾当年离宫修行，身边只有锦汐与浣碧风霜与共。浣碧与臣妾一同长大，犹如姐妹。臣妾想，王爷钟情浣碧7年，想来也是不愿薄待她。那你想如何？臣妾想收浣碧为义妹，名入族谱，以钮祜禄家2小姐的身份，风风光光嫁入果郡王府为福晋。贵妃心疼浣碧，也要适可而止。将来命妇入宫朝见，难不成浣碧作为福晋要与咱们平起平坐吗？奴婢知道小主顾及奴婢，只是奴婢根本都不在乎名分，还请小主不要为奴婢操心了。浣碧，你不知道人多口杂，你若这样无名无分进了王府，来日别人议论起来，说得好呢，是你与王爷钟情多年，成就良缘；说得不好，连私通这种话都会说出来，白白连累你与王爷的名声。皇兄，恕臣弟不能纳浣碧姑娘为福晋。臣弟在很多年前曾经遇到过一个女子，和她两情相悦，后来虽然分隔千里，不能结为夫妇，但在臣弟心里，她才是唯一的妻子。浣碧姑娘虽好，但臣弟绝对不会以她为福晋的，还望熹贵妃体谅。皇上做主吧，只别委屈了浣碧就好。朕如你所求，让浣碧以钮祜禄家2小姐的身份，嫁给果郡王为侧福晋。
浣碧，我来，小心，小心。这双手，这个人，从此都归浣碧所有。我知道你难受，但我比你更难受。今日你与本宫同喜，明日你便是本宫的妹夫了。一定要这样吗？你瞧，月亮注定是要西沉的。我和你也没有别的路可以走。若不如此，死的不止你我。请君留言，闻事出便是前车之鉴。我不能再连累你。那天的事，我为不能来帮你而恨自己。若那一日被指认的人是你，我只怕会发疯。浣碧一直喜欢你，他对你的情并不比我对你少，我很早就知道。你不要辜负他。你知道的，我只要你。此生以今日为界。从前只有我，往后便只有浣碧了。告诉你实话，浣碧并非我义妹，而是我亲妹妹。她母亲曾是我父亲心爱之人，只因是罪臣之女，所以父亲不得不隐瞒此事，无法让浣碧认祖归宗。你一定要好好待她。太后病重，有你的婚事冲一冲也好。这桩姻缘虽然门第有些不般配，但总还是情投意合的。一切听从皇兄安排。说到这个门第，朕倒想起一桩事情。数年前，太后曾想为你指婚，十分中意沛国公府的小姐孟静娴。且孟静娴幼时曾与你一见，钟情许久，然而你始终未允。那孟静娴却痴心一片，再不肯嫁，一来二去，竟耽误成了未嫁之女。如今你要那侧福晋的事情一传出去，孟静娴触动情长，伤心欲绝，竟抱病不起。沛国公爱女心切，连上了3道请安折子与朕，恳请朕体念他女儿痴心一片，情愿女儿居侍妾之位，侍奉在国君王左右。
不只是他老来失了爱女。皇兄明鉴，臣弟实在不愿意多去，况且臣弟和孟小姐本无意，别白白耽搁了她。沛国公两朝元老，如此言辞卑微，爱女情切，朕也不免动容。况且男子有个3妻4妾是最寻常不过的，朕都想好了，让孟小姐和浣碧同为你的侧福晋。可臣弟已经耽误她那么多年了，何必拖上她一辈子呢？亲贵娶亲，真心是最不要紧的。朕要你娶她，也是为了安抚老臣之心。你若是真不喜欢她，只当是养在家里吧，何苦累她病得丢了一条性命？若沛国公因此事心中生怨，与朝政也不相安啊。如此说来，臣弟只能养她一世，好好待她就是了。朕要的就是这句话。那臣弟也有一事。说。臣弟请旨。臣弟终身不再另娶，还要浣碧入府主持家事。还未成亲呢，就如此偏爱。孟小姐身子不好，浣碧主持家务也是应该的。迎娶侧福晋有纳采、问名、纳吉、纳征、请妻、迎亲6礼，其余的都打点妥当了，只有这问名一节。姓钮祜禄氏，既为义女，我家排行从玉从女，浣碧算是2小姐。内务府已经准备了几个从玉的名字，就请浣碧姑娘自己择一个吧。浣碧，你自己看看，喜欢哪一个？都是从玉的好名字，玉沁、玉隐、玉乔。怎么从玉不从女呀？不像钮祜禄家的亲生女儿。礼部说，义女非本家出身，总得内外有别，所以只能从玉字排行。太医说父亲的病已经好得差不多了，你娘入宗庙的事情要紧。那就玉隐吧。按照娘娘的意思，陪嫁除了内务府的那份，永寿宫按3倍之数再为玉隐姑娘添置嫁妆，由静妃娘娘主婚，甄府从前的丫鬟彬儿随玉隐姑娘入府主事。我绝不会让你的出嫁之礼逊于沛国公府，日后低人一等。多谢小主。婚期定在6月初4，娘娘的父母很快就能被安排入宫相见。皇儿，给父亲母亲请安，给贵妃娘娘请安。贵妃娘娘，不可行此大礼呀！女儿不孝，背着钮祜禄的姓氏，不能在永寿宫迎接父母。哎呀，只要一家能团聚，在哪儿不都一样啊？啊，起来吧，来，都起来，来，起来，坐。你别这么些年，母亲都长了好些白发。哎呀，熬了这么多年呐，总算熬出来了。当年家中败落的时候，为父只怕连累。一家人，不说什么连累不连累的话。如今都好了，连玉隐都要嫁人了。玉隐能有今天的归宿，他娘在九泉之下也能瞑目了。虽为侧室，可玉隐是真心喜欢王爷。
也算是了却了他一桩心愿。这终究为难你，为他操了不少心呐。父母亲住在客栈，也不是长久之计。皇上已经吩咐人，正在修葺甄府。父母也可好好颐养天年。皇上能恩准我们进宫探望，这已经是天恩了，哪里还敢奢望在京中常住啊？能看到你和外孙们都安好，为父是老怀安慰，不求其他了。既然回来，我不会再让你们回那穷山恶水之地。趁着此次回京，女儿一定设法求皇上彻查当年之事。本以为二小姐一直喜欢穿碧色的衣服，没想到穿红色的更加好看。只可惜是侧福晋，不能穿正红色。很美，很好看。多谢长姐为我安排妥当。明儿就是好日子了。王爷没有福晋，唯有一个梦境闲与你平起平坐。你凡事不要太忍气吞声，也不要针锋相对，平安度日就是了。王爷说了，王府上下的事都由你来打点，宽严相济，上下轻重都要稳妥。长姐，对不起，这个位置原本应该是你的，是我占了你的。我的位子是皇上的熹贵妃，你何曾占了我的呢？明日便要嫁人了，要欢欢喜喜的，不要多心。长姐，我知道你心里难过。新娘子该高高兴兴的，怎么能哭呢？长姐，你有没有后悔过？如果当年能够再等几个月的话，今日嫁给王爷的人，那就不会是我了。路是自己选的，就没有回头的余地了。在这宫里活下去太难了，我没有时间，也没有心思去后悔。以后的路，也是你今日所选。我也希望你永远不要后悔地走下去。长姐，我怕王爷的心里永远都会只有你，我都不知道应该怎样去当这个侧福晋。于你而言，我已是局外人。果郡王府中的夫妻是你和王爷，该如何做，都在于你自己。我只告诉你，真心，真心最要紧。长姐，我会尽我所有的心力对王爷好，我会孝敬太妃的。你只要记住，以后你我的肩上都挑着甄氏一族的担子。记住，你是王爷的侧福晋。钮祜禄玉隐，拜别熹贵妃。好自珍重。吉时已到，王府都已妥当，沛国公府的已经在路上，二小姐可以走了。走吧。
我情愿是你，起码他会真的高兴。玉言比我有福气。一下娶了2个，可2个都不是他想要的。起驾！世间的阴差阳错从未停歇，都是寻常。王爷，王爷，来，起来。啊，别碰我，我没事儿。没事儿。王爷，2位侧福晋，您得说句话。今晚去哪房睡啊？王爷，这大喜之夜，您总不能哪房都不去吧？王爷，王爷，浣碧，好嘞，去长金阁。哎，王爷，小姐该睡觉了，长金阁的灯都熄了。嫁过来就知道是什么样子，这还是第1夜呢。嬷嬷这就要叹气，往后叹气的日子更多。我知道你心里有我，我也是。